29岁美国留学，和当时的美国男友分手后意外发现怀孕，医生指着那个小点告诉我那是宝宝的心跳，我反而更加坚定勇敢了。这就是为什么我要大声分享这些事情。我当然不是鼓励这些行为，能有一个成熟有担当的另一半当然是最好的。爱了1个多月能坐飞机的时候，我就立马订了回国的机票。所幸我生在一个开放有爱的大家庭，家人早就迫不及待我们回来了，一回来就把我们安排得满满当当。唯一的责备就是我怎么这么不会好好照顾自己。我也希望女儿长大后能在一个更开放更尊重女性的环境里，永远不必为自己的身体感到羞耻，不为自己身为一个女性感到懊恼，永远把自己的感受放到第一位。毕竟爱自己才是我们一生最浪漫的修行。这姑娘啊，地地道道的北京人，家里面那是真有矿啊。后来去这个美国镀金留学，在那边谈了个白人男朋友。这本来吧是才子佳人的戏码，结果出了个意外，怀孕了。然后呢，2个人就分手了。那按照咱一般人的剧本吧，这得是一出苦情戏吧，得是1哭2闹3上吊吧。嘿，人家不，这个姑娘是干净利落呀，选择独自生下女儿。那刚出了月子啊，这怀里面揣着混血宝宝，就飞向了北京投奔父母了。他说自己的父母那是相当开明啊，不仅没有一句重话，没有一句责备，反而是一脸慈爱，心疼闺女啊，心疼那个混血小外孙女，张开双臂啊，欢迎新生命的到来。最绝的是这个姑娘那段独白，听着那真叫一个通透啊。她说关注自己的感受是一件浪漫的事儿。这话说的真漂亮啊，跟那刚出炉的奶油蛋糕似的呀，又甜又软，还带着一股子高级的香草味儿。这事一出来吧，好家伙，那个评论区啊，直接炸了锅了呀，两边啊那是吵得不可开交啊。有人呢是力挺女主啊，有人呢说是崇洋媚外。不少网友觉得啊，这个姑娘活出咱们想都不敢想的样子。你看看这个网友评论说，可以浪漫一辈子，北京女孩有底气选择自己的人生，值得肯定。这话没毛病啊，我也得给这个姑娘竖个大拇指。你说不管怎么说吧，把孩子生下来自己养，她确实是需要巨大的勇气啊。孩子是无辜的呀，小生命降临必须祝福。她父母能这么开明，张开双臂接纳，这在咱们中国家庭里啊，属实难得。但是朋友们，咱们聊的深一点啊，就是这句值得肯定的背后，它的门槛在哪儿？这个姑娘的底气是她那句注重感受带来的吗？错，那是她家里面的矿给的。咱们得把这层浪漫的糖衣剥开来看看，这份浪漫的底气是从哪儿来的？那什么叫北京富家女啊？那就是试错成本无限低。他不需要考虑这个奶粉钱涨没涨，也不需要考虑这个孩子的户口咋落，那更不需要担心以后没人带孩子，大不了请2个保姆呗，再送去1年几10万的国际学校。对于他来说，这就不是个问题。咱们换个角度看啊，如果咱们隔壁村的小芳月薪只有5000，去这个国外打工被甩了，那抱个孩子回来，他敢说浪漫吗？他爸妈能肯定吗？我估计家里面天都要塌了。所以呢，这第一层真相就是这种大女主剧本吧，它是人民币玩家的专属付费皮肤呀，普通玩家看看就行，千万别硬练，容易走火入魔。那聊完钱，咱们聊聊人啊。这个视频里有个巨大的黑洞，那个白人爸爸去哪儿了？这个呀，就引出了网上的第2波声音。这波网友吧，嘴稍微有点损，但是话糙理不糙直接指出了这个事儿最尴尬的地方。你听听这个网友说的知识屁没学到孩子倒是生不少，一点没有埋怨过白男，自己生孩子带孩子没怨言，白皮黑皮真能治病这是国内仙女病。这话吧，听着是刺耳，有点激进，但是它反映了一个非常真实的社会情绪，双标。大伙儿心里面不平衡你琢磨琢磨，这要是个中国男的把这个姑娘肚子搞大了，然后玩消失，这个姑娘要是发视频那个文案绝对不是浪漫，那是全网通缉渣男。那个评论区得把这个男的祖宗18代都得骂出来，什么抛妻弃子之类的。
可是怎么到了这儿，因为这个对方是个白人，是个老外，这个事儿就变成了去父留子，哎，就变成了只要孩子不要爹的潇洒啦。那个白人男的既没有出抚养费，也没有出承担责任，结果在这个舆论场里神隐了，甚至还被某种程度上原谅了。这说明啥呀？说明在咱们某些人的潜意识里啊，对这个老外的容忍度啊，那是真的高啊。这就好比啊，咱家狗咬人得打死，邻居家的养狗咬人啊，咱得夸一句真有个性。这不叫宽容啊，这叫骨子里的不自信。还有更损的网友脑洞大开啊，给这个故事吧编了个续集。有没有一种可能，10几年后又把这个女儿送国外留学，然后一不小心又遇到她的生父，但是他们不认识，两个人一不小心又谈个恋爱，然后又一不小心怀上了，然后又回国了。缘分这个东西吧，真不好说。紧接着还有人补刀，关键根本分不清爸爸是谁呀，人数太多了，基本上都不认识。然后那么多混在一起，谁知道是谁呀？更叫不上名字，所以也只能带回国了哦。这两个评论吧，看着是讲段子其实透着一股子恨铁不成钢的味道啊。那大家伙都是在担心啥？是在担心这种混乱的私生活被包装成高级的生活方式后会带坏风气。那虽然这个话吧损了点儿，但是你细品是不是也有那么点道理？他不仅是对这姑娘的调侃这更是对那种只管生不管养，只管快乐不管责任的西方糟粕文化的抵制呀。那说到这儿我就不得不替咱们中国爷们儿说两句公道话了。在这个视频的评论区里中国男人简直就是成了背景板和对照组。那现在的舆论环境对咱们是真的严苛呀。你看中国男人要是负责任那是应该的，稍微有点闪失那就是普信男下头男。而这个老外呢只要长得帅，稍微给个笑脸，那就是绅士，就算跑路了那也是追求自由。这就造成了一个很魔幻的现象女性的独立似乎总是要建立在贬低本国男性的基础上。好像只要证明中国男人都不行，都不配，女人呢才能理直气壮的屈服留子。咱们看看去年上海那个事儿也是一哥们儿跟那个女友分手了，这女友非要生那生下来后呢，这个哥们儿也没跑给了抚养费，看孩子，爷爷奶奶也帮忙，够爷们儿了吧？结果发到网上还是被骂成了筛子。早干嘛去了呀？是不是为了防老？你看看这叫什么事儿这双标玩的比川剧变脸还快我不是要挑起这个性别对立我是真心觉得，就真正的女性觉醒不应该是踩着男人的脸往上爬，也不应该是对外献媚，对内重拳的出击。如果咱们支持这个北京姑娘的勇敢，那当一个中国男人想承担责任的时候，咱们是不是也应该给点掌声，而不是一上来就扣帽子咱把这个话题拉回来这个视频它之所以让我还有很多这个网友觉得别扭那不是因为这个姑娘本身而是因为这种叙事方式它正在制造一种幸存者偏差的幻觉。那现在这个网上有很多这个营销号拿着这个富家女的个例去忽悠咱们普通姑娘天天喊口号姐妹们咱们也要这样子去父留子，男人都是累赘，只要有孩子就够了。这哪是鸡汤这是砒霜人家北京姑娘玩砸了，那回家呢有几百平的大平层有88兜底，你一个月几千块的工资，要是也学人家注重感受，玩个未婚生子你回家试试你爸妈估计这个头发一夜就得抽白了。闺女以后咋嫁人这户口咋办谁给看孩子奶粉钱哪里来？这才是现实这才是柴米油盐。盲目的鼓吹单亲妈妈好，那是对普通人最大的不负责任。那说了这么多咱最后往深了聊一聊这个北京姑娘的事其实只是冰山一角，它揭开的是现在某些留学圈里那层遮羞布底下乌烟瘴气的真面目。曾几何时咱们说留学生那是啥概念呢？那是钱学森，是邓稼先，是那一批怀揣着救国梦去西方取真经，回来造原子弹搞建设的顶尖人才。那个时候的留学叫取经。现在呢，我不一竿子打翻一船人像这种肯吃苦真求学的孩子肯定是有的，
但是不得不说，现在这个留学圈里吧，混进了太多的杂质。对于某些富二代啊、中产子女来说，这留学变成了啥？变成了镀金，变成了放飞自我，甚至变成了道德的法外之地。因为在国内呢，有这个爸妈管着，有这个学校盯着，还不敢太造次啊。这一出国门，好家伙，那就像脱缰的野马呀，彻底撒了欢了。他们把这个西方的糟粕当精华，把这个纵欲当开放，把不负责任呢当成追求自由。哎，你看看现在这个网上爆出来那些瓜，什么在那边聚众吸那啥的，什么私生活乱成一锅粥的，什么互相攀比炫富啊，看不起国内同胞的，书没读进肚子里几本啊，洋垃圾倒是装了一脑子。那就像这位网友说的啊，知识是屁没学到，孩子倒是生了不少。这不仅仅是私德有亏啊，这是教育的失败，那更是文化自信的崩塌。花着家里面几十万、几百万，甚至上千万的血汗钱，这送出去的时候呢，哎，指望着你去学技术啊、学管理、学人家先进的文明，结果接回来是啥？接回来的是一个满口洋文却看不起自己祖国文化的香蕉人，接回来的是一个只会享受特权却毫无责任担当的巨婴。这就好比啊，咱想去西天取经，结果这个经书没取回来，倒把那里的妖气给带回来了。那这样的海归啊，那不叫人才，那叫海带，甚至叫进口垃圾。所以啊，这个事儿啊，给咱们所有的家长，还有那些正准备出国的年轻人都提了个醒儿：出国到底是为了什么？是为了去见见世面、长本事，还是说去为了逃避国内的竞争，去那个所谓的自由世界里醉生梦死啊？如果你觉得啊，哎，只要出了国啊，这空气呢是甜的，月亮是圆的，白人是高贵的，乱搞是浪漫的，那我劝你啊，趁早别去，省下那几百万啊，在这个国内买排骨吃它不香吗？别到时候钱花了，人废了，还带回来一堆让人戳脊梁骨的烂摊子。咱们中国现在强大了，早就不是100年前那个需要仰视西方的时代了。我们欢迎真正的文化交流，但我们绝不接受垃圾回流。那不管是留在国内卷，还是说去这个国外闯，做人啊得有骨气，做事儿得有底线啊！别以为喝2天洋墨水啊就觉得高人一等啊！别以为怀了个混血娃就能把自己包装成大女主。在咱们这片土地上，只有踏踏实实的干活，清清白白做人，那才叫真正的体面。好啦，今天这个大实话可能有点扎心，那对于这种留学乱象你怎么看呢？欢迎在评论区里聊聊哦。我是小兰，我们下期再见。